Oh, I love you. New pair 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乡村师叔九百二，买了车牦牛排骨。看看这油都是金黄色的，这玩意老鲜了。今天咱们吃真辣牛排骨，要和几个朋友好好过把瘾。先给牛排骨洗个澡，先把牛排缝一缝，这骨头好宽啊。这牛骨头太硬了。哦呦，牛排冷水下锅，先给它焯个水。葱姜料酒，把这浮沫撇干净了，多切点生姜。煎辣牛排主要突出的是姜的辣味，所以我们今天足足准备了四斤生姜。水焯好了，捞出来。焯完水的牛排冲洗一下。哎呦，肉多，我们来口大锅，把火点起来，锅里多来点菜籽油，把生姜下进去，熬熬，泡好的花椒和辣椒馅料倒进去，烫一下就不容易焦了。大葱大蒜放上，再来点鲜辣酱，下牛排，使劲给它煸烫一下，让它入味。加水，磨磨牛排。好嘞，今天的秘密佐料一把山楂，牛排更软了。来上一大碗花雕酒，去腥增香。老抽、生抽一起抽，把火给它架旺实了。这肉都炖得脱骨了，加盐、糖、胡椒粉调味，火加上。大火收汁，哇，这汁越稠肉越香啊，还出锅了。啊，这个玩意太鲜了，这个牛排今天这个。我们这就钻进的好，再要上点汤汁。哦哟，牛排上桌子了。来来来来，吃我的煎辣牛排骨。来。哇。太爽了，小强。嗯嗯嗯，快，好，嗯，快，就是这个热乎劲，吃手还烫得很。快，嗯，这咸辣味足得很哦。香辣味煮得很好，嗯，好，香辣味煮得很好，嗯，哦，这大西北人吃这肉就是太豪爽了，是不是？看这多少肉啊！嗯。